第二十三题，有甲乙两组线圈一同绕在一软铁棒上，其中甲线圈有一灯泡，乙线圈有一电池，开关 S 与可变电阻 K， 如右图所示。则当乙线圈 S 开关按下呈通路时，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我们知道，当我们的乙的开关按下去形成通路的时候，乙线圈上就会有电流，有电流呢就会产生磁场，这叫做电流磁效应。那么对于甲线圈而言，乙是断路的时候没有电流没有磁场，乙形成通路的时候就有电流有磁场，所以甲线圈这边从没有磁场变成有磁场，这叫做磁场发生变化。磁场发生变化会产生感应电流，所以甲线圈会有电流，然后使灯泡会发亮，这个叫做电磁感应。因此我们就知道我们的选项 A 是错的，他说甲线圈的原理是电流磁效应，错，是电磁感应。我们选项 B 也是错的，他说乙线圈的原理是电磁感应，错，这个是电流磁效应。所以选项 A 跟 B 的答案是写的是相反的。那我们知道乙本来是断路形成通路的时候，会从没有电流变成有电流，会变成没有磁场变成有磁场，所以有磁场变化，因此会产生感应电流。但是如果乙保持的是通路，那么它就保持有电流，就保持有磁场，一个稳定的电流就会产生一个稳定的磁场，那么就没有磁场变化，就不会有感应电流。所以甲线圈的感应电流只有在它从断路变成通路的瞬间会产生，从没有磁场变成有磁场的瞬间会产生，如果乙保持通路就不会有了。所以呢，我们的选项 C 的答案说甲线圈有持续的电流通过也是错的，它只有瞬间。所以第23题问我们说，则当乙线圈 S 开关按下呈通路时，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我们答案呢要选的是猪，甲线圈会有瞬间电流流经灯泡。